大家好，我是威登牙医陈伟聪医师。你有没有过这种经验？半夜睡到一半，突然被隔壁房间的打雷声吵醒，或者你的家人早上总是用一种很无奈的语气跟你说：“你昨晚又像火车经过啦。”别小看打呼、口臭，甚至是蛀牙，很多时候都跟你用嘴巴呼吸还有牙齿的结构有关。今天就要来揭秘这个睡觉时的小秘密，让你一次搞懂打呼和牙齿的惊人关联。我们在睡觉时，呼吸道变窄，空气通过时震动，我们喉咙附近的组织就会发出打呼的声音。有些牙齿的问题，其实会让你更容易打呼，像是下巴较小、下巴比较后缩的人，或者是牙齿排列比较拥挤，嘴巴里面空间本来就比较小，睡觉时舌头更容易往后掉，把呼吸道挡住，也就更容易打呼了。还有人因为牙弓太窄，上颚拱起来，空气通道也被压缩，这种结构上的影响，牙医一看就知道。如果你平常习惯用嘴巴呼吸，牙齿问题会更多。嘴巴长时间干燥，唾液变少，细菌超爱这种环境，蛀牙和牙龈发炎的机会就会大增，还有容易有口臭。有时候是因为鼻子过敏或鼻塞，晚上睡觉时自然就会张嘴呼吸，久而久之，牙齿就会越来越乱，咬合也就出了问题。你以为只有大人才会打呼吗？其实小朋友也会哦。小朋友睡觉打呼，这可不是睡着香，而是一种需要警觉的讯号。如果孩子的牙齿排列很乱，咬合有问题，或者是上颚高拱、下巴后缩，平时可以多观察孩子白天嘴巴是不是常常开开的，讲话时嘴唇能不能够自然的闭合，起床嘴巴会不会很干，有没有不好闻的口气，这些都是口呼吸的警讯。长期下来，牙弓越来越窄，牙齿越来越乱，脸型也有可能变窄变长。一旦颚骨发育定型，就非常难矫正了。牙医师不止洗牙、看蛀牙，还会观察你的牙齿排列、下巴的结构，甚至问你睡觉时有没有打呼。有些情况，牙医还是会建议做矫正，或者是制作特殊的夜间牙套，帮助下巴往前，让呼吸道更加畅通，减少打呼的情形。最后提醒大家，不要小看打呼，打呼除了会影响你的睡眠品质，还会让你白天没精神。长期下来对健康也不太好。如果你发现自己或家人晚上打呼，或者嘴巴呼吸，牙齿排列怪怪的，不妨找牙医咨询一下，让专业的帮你检查，睡得更好，牙齿也会更健康哦。要按下订阅跟开启小铃铛哦。